苏州南站位于江苏省苏州市吴江区东南部，具体坐落于半盘岗村和杨文头村之间，距离吴江区政府约15公里。它紧邻长嘉高速西侧约1.5公里 ，G50 沪渝高速北侧约2.5公里，交通位置十分优越，是长三角一体化工程的重要组成部分。苏州南站总建筑面积约33.7万平方米，其中站房主体工程建筑面积约4万平方米，站台总规模4台12线，总投资约57.4亿元人民币。站房建筑高度较高，达31.4米。采用了全国独有的线侧下加线侧式加高架式候车方式，为旅客提供了更多的候车空间和更好的乘车体验。它建成后将是沪苏湖和通苏嘉甬2条高速铁路和水乡旅游线及苏州轨道交通10号线的交汇点，实现高铁、地铁、旅游线等多种交通方式的便捷换乘。苏州南站以联结为设计理念，站房建筑结构设计巧妙地将站房与高铁、地铁、社会车辆等多网立体交汇，形成全国首座6边形交通枢纽综合体。这种设计不仅美观大方，还充分考虑了旅客的便捷性和舒适度。同时，苏州南站的设计还充分融入了江南水乡的元素，站房采用高低错落、起伏有致的不规则形态，与周边水网密布的地理区位相呼应，展现出舞动俏江南的水乡气息。此外，设计中还引入了庭院空间，将对景、借景、回游等园林造景艺术融入站房设计，使得站房不仅具有现代感，还充满了江南园林的韵味。站房主体采用钢筋混凝土结构，屋顶则采用钢网架结构。这种结构形式使得站房既坚固耐用又美观大方，特别是屋顶的钢网架结构采用了三角锥焊接球节点网架形式，最大长度达76米，整体呈不规则阶梯状，展现了现代建筑的独特魅力。苏州南站站房主体工程于2023年7月10日正式开工建设，至目前各项工程建设迅速，站房主体结构已完成封顶，标志着建设已转入装修施工阶段。预计将在2024年11月底完成竣工验收，至年底具备开通运营条件，但具体时间以官方公告或消息为准。总的来说，作为长三角一体化工程的重要组成部分，苏州南站将是一座集高铁、地铁、旅游线等多种交通方式于一体的现代化交通枢纽站。其建成后将有效缓解沿线交通压力，为苏州市民提供更加便捷高效的出行方式，促进当地经济社会的繁荣与发展。同时，苏州南站的建成还将对打开城市格局、推动长三角地区一体化发展等方面产生深远影响。